现在好多了。人要么在这边，要么就在这边。我选择先看这边。看来不在这边，都在这边。只有你吗，李阳？我带的插件是药品，所以我们等近一点再看。左边还有人在修，应该可以连砍一波。漂亮，还在修。大跑，没问题。这边再弹一点 ，OK OK， 这应该砍得到，除非他有一个大跑啦，有大跑就比较难砍一点。再来看那个女巫在哪，希望砍得到。女巫可能有点难，好吧，这边砍不到，探测不到。这边一刀吗？对，应该是一刀。哎、欸，没有啊，这里剩一块板哎、欸。运气好，这块板有机会是剩在这一条，而不是刚那一条。算他运气好。啊，有点可惜，找不到女巫，不然就一刀倒了。果然还是要死口嘛，感觉这样前期还是花太多时间放倒一个人，还是要死口的吗？回房，这边一定女巫来救了。她如果不来救，我就把她扫耳光。我就不信你现在有点赞，来。女巫真的不来救哎、欸，我的天哪、啊！好，看他们一换一，不管是谁。石孔不是砍成热色了吗？因为我带这套插件很容易造成全场受伤，我可以一直砍一直砍一直砍，但其实石孔会一直做事，那让他们花时间补血对我来说也是好的。对，相较油灯啊，油灯起速比较慢，石孔起速很快，这样，所以这套搭石孔会好一点。那如果是其他套不推荐，要看。这里肯定是挂里啊，我有封窗。
对，自拔帮主，我这种肯定是一刀狠狠下去的，别跟他客气的，还敢修啊？还在水质吗？看来是不敢。黑化动画时间是变短，本来就这么短吧，不是 0.5 秒而已吗？对吧，我记得它本来就 0.5 秒、啊、还是你是说它整体动画看起来以前动画一秒哦，那修掉了吧，刚好啊，趁这个状况修一修也好。哦，这样也好啦，杀手比较好判断。这样对人类也是好事、欸、因为可以提早按了 DH 后下板。杀手要自己更懂得抓那个出刀时机了。我、哦、没关系啊，我本来以前就有练，大概是多久可以砍下去了。顶多可能有一些更强的板我会处理不来啊，比如说他地下接小物，他算得好的话我可能真的处理不好。地下的抬手快了一点，那应该是真的有改啊，反正杀手照常啊，就只是人类的操作可以更滑顺一点。忘了，忘了烧斩啦！女巫，你要不要救一下？救了，救了，救了！我又忘了我烧斩，我直接把敏敏抓去挂了。OK， 李昂有去救，那这样可以斩李昂，也可以斩残哥。非正式调查。一个个都来白给是怎样？我也不太懂。抓去斩一斩，看斩杀喽！可惜他没有多加一点小语音之类的，或是待机动画，这点蛮可惜的。有的话会更好，不然他是传说造型哎、欸，别人都有啊，就你没有，就你顶着恶灵古堡的招牌就对了。把头扭断吗？对啊，哎、欸，军团也好歹也是 B 加的招牌吧。官方有说过，他们设计最满意的第一个角色是夹子，第二个就是军团哎、欸，他们最自豪的、欸、居然做这样这个鸟样，说实话呀，有点小难过哎、欸，很贵、欸，我反而觉得欧巴都比较屌了。
超里昂。我怎么有个不祥的预感？里昂，你不要再跑了。这样居然盖得回来了。喽，艾特上啊！是个狠人，是个狠人。里昂，再会了，还不错啦。就认真讲，就以造型，然后又是一个跨界合作。外观还有细节，我就觉得做得很好。但就美中不足的地方，就是没有额外的语音和动画。它的语音有点听起来像是变音过的，有点可惜。不过听说原作的汉克本来就沉默寡言了，那就没差了。我感觉就怪怪的。欸，他们打得好欢乐哦，这很像四排才会搞的事。哎，没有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有斩？先来一只。再来一只。完全不错。